大家好，我是新人 UP 主初夏的冬末，目前经营着一家濒临倒闭的甜品店。关注我，你将学会如何开一家甜品店，并且既浪漫又科学的让它倒闭。首先，谢谢大家对上期视频的3连投币，同时也在这里提前谢谢小可爱们对这期视频的支持。你们投币的样子又美又帅又可爱。不知不觉已经发了7期视频了，我担心可能有不少同学开始质疑自己的动手能力。其实这是完全没有必要的，你现在对自己双手的质疑，很可能是因为暂时还没有发现自己根本没有手。上期既然提到了要选一个弹幕数量最少的风味来做甜点，所以今天理所应当的选了个弹幕里没有出现的酸樱桃来做黑森林。我们再来说说这期视频为什么叫现代黑森林。事实上，现在很多传统甜点的造型被甜点师赋予了更多现代的元素。打个比方，我们可以看看传统的柠檬塔，再看看 AG 的柠檬塔，然后看看传统的黑森林与我的黑森林。其实这都得益于 3D 打印的蓬勃发展，所以 3D 打印前我们先需要自己设计一下想做的甜点的形状。设计好形状之后， 3D 打印前先查看自己的银行卡余额。这里还是建议大家直接在网上购买模具，你们也别光顾着笑，有勇气的小可爱也可以像我一样在公屏上让大家围观一下自己的余额。我们先来做巧克力饼底，首先提一个知识点啊，众所周知，蛋糕之所以有结构，是因为面粉中的淀粉在高温烘烤时吸水膨胀，并形成坚硬的外壁，让储存的气泡无法继续膨胀，所以气泡中的水蒸气便胀破气泡，让不相连的气泡变成气学相连的连续海绵状网络。那么为什么我们会看到很多巧克力味的蛋糕并没有加入面粉也能有蛋糕的结构呢？其中的原因是因为可可粉由巧克力浆碾压之后粉碎处理得到，而巧克力浆来源于去壳的干可可豆，干可可豆中含有淀粉，所以可可粉同样也能为蛋糕提供结构。接着我们回到制作，蛋白分3次加糖打发到提起有小弯钩，之后加入蛋黄翻拌均匀，再接着加入可可粉翻拌，最后加入色蜡油翻拌均匀，倒入烤盘抹平后，180度烘烤12分钟。下一步，制作樱桃酒生巧夹心，将牛奶与淡奶油混合物煮沸之后，加入吉利丁，再冲入白巧克力当中，之后加入樱桃酒，搅拌均匀后灌模冷冻备用。接着来制作酸樱桃啫喱，果蓉、水、水饴混合物煮沸之后，加入白砂糖与 NH 果胶混合物，再次煮沸后灌模冷冻备用。下面来制作巧克力慕斯，细心的同学会发现几乎每期视频都会做巧克力慕斯，但是每次的配方都不一样。事实上，因为每一款甜点与巧克力慕斯配合的其他风味层都不一样，所以其实巧克力慕斯都需要调整，包括通过调节英式奶酱、巧克力和淡奶油的比重来调节巧克力慕斯的轻盈程度，或者通过选取不同的巧克力种类来调节巧克力慕斯本身的风味。上期也有评论留言说希望我做一期法芙娜巧克力的全测评，这个想法其实很好，我也觉得这个能极大的提高你们对风味的理解，所以为了不让你们进步过快，让你们保持学习的热情，测评我们就还是算了。说回制作，淡奶油、牛奶、蛋黄和白砂糖中加入香草精与吉利丁，混合熬煮到79度离火，与隔水融化后的巧克力混合。接着我们将淡奶油打至5到6分发，其实我还是比较推荐你们用手动打蛋器来打发，因为一方面能很好的让你感受奶油状态的变化，更重要的是电动打蛋器打完你得洗2个打蛋头，手动打蛋器只要洗1个。然后我们将淡奶油与冷却到人体温度带的巧克力奶酱混合，完成巧克力慕斯。组装时，我们以巧克力慕斯、酸樱桃啫喱、樱桃酒生巧、巧克力蛋糕底的顺序在模具里完成组装。组装完成后，放入冰箱冷冻备用。接着做红色淋面，我们先将水、白砂糖、水饴、镜面果胶煮沸，然后加入吉利丁，再接着与白巧克力和炼乳混合均匀。筛入量杯之后，加入红色与黑色色素，用均质机均质。冷藏12小时之后食用。最后我们做装饰，先将樱桃梗与叶子用巧克力粘连起来，做成一个双头樱桃的梗，
然后将慕斯体淋上红色淋面，淋面具体的使用状态是能在刮刀上挂起来，并且流动性非常的好。那么直到这里，这款简单易学的甜点就完成了。这期我们就到这里。